你是不是经常觉得冰箱里空间不够大，东西总是塞不进去？大家好，我是 Jill， 今天跟大家分享能让你的冰箱空间顿时翻倍的一波小秘招。喜欢收纳内容的朋友，不要忘记订阅和点赞。那下面我们就马上开始。冰箱收纳的很大的一个误区是什么都往里面塞，所以第一招跟大家分享，不该放冰箱的水果不要放。首先，热带水果是不需要放冰箱的，橙子、香蕉、牛油果等等。还有很多常见的水果，比如苹果和梨，在常温也可以放置很长时间，无需冷藏。西红柿我们也把它算水果，常温放置也是没问题的。第二招分享，不用放入冰箱的蔬菜。最常见的根茎类蔬菜，洋葱、土豆、萝卜，一般是不需要放入冰箱的。还有秋季收获的各种南瓜，可以在室外放好几个月都没有问题。十字花科的蔬菜，比如白菜、包菜、西兰花等等，它们都喜欢冷天气，一般是春天和秋天是它们的最佳生长季节。那这些蔬菜买回来呢，秋春都可以放在室外，没有必要进家门，用纸袋和塑料袋包一下，放在阳台就好了。必须放入冰箱的蔬果，我建议大家先处理再保存，这样可以最大限度的节省空间。洗净切好，码得整整齐齐，真的是让人心情舒畅。我会把往期食材收纳视频贴在屏幕上以及下面的留言区给大家。第四招，拆了包装再放入冰箱。这些华夫饼的盒子体积蛮大的，如果硬塞进冰冻室，我是塞不进去的。去除了包装盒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轻松搞定。第五招，使用带盖子可叠放的食物容器。这几个宜家的盒子我们家有10几个，常年用来装剩饭剩菜或者备餐。这样能叠放的盒子能立马让空间加倍，食物容器叠放起来稳稳的，不会漏。这些是 Home Goods 的带盖饭盒，真的很漂亮，很可爱，才几美元一个。这个是一个大的玻璃烤盘，自带的盖子上面可以放很多食物。第六招，使用鸡蛋收纳盒，轻松叠放，空间立即增倍。我在亚马逊上还看到2款鸡蛋收纳盒，一个是抽屉式的，还有一个是悬挂式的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？如果好用的话，请给我留言。有时候2个饭盒并排放是放不下的。如果它们都是头部大底部小，可以一个正着放，一个反着放。我们来试一下，轻轻松松搞定了，空间不再拘促，拿取方便。有时候我们的锅本身是不带盖的，比如这个雪平锅，有的时候锅盖是没有用的，比如说高压锅的锅盖，你上面是不可能放东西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在上面放一个盘子或者一个大碗，这样就可以在上面继续放别的物品了。如果没有盘子，我们可以用几根筷子试一下。1双筷子不够，我们再来第2双。饭盒照样放得稳稳的。如果碗就是普通的碗，不带盖子，我们可以用在上面加盘子和加别的盖子的方法来增加储物空间。给必须马上吃掉的食物只派一个固定的空间，我家用到了一个 Eat Soon Box， 这样一来，你的冰箱里面就不会有被遗忘的食物，而且可以腾出更多的空间。大家可能注意到了，我喜欢在冰箱里面使用收纳盒，它们能让冰箱显得更整洁。一个小技巧跟大家分享是选择和你家冰箱深度一样深的收纳盒，这样能最大限度的利用空间，不会有死角。我们家经常会买大批量的肉禽，我喜欢把它们分作每次需要的分量，之后再进行收纳，这样单份的体积变小了，更容易归纳，
而且使用起来也更方便，每次只需要解冻你需要的分量就可以了。我家的冰冻室是一个很深的抽屉，如果东西码放不得当的话，是很容易乱七八糟的。我在这边使用了一个带分隔的收纳篮，这样子就可以把所有的物品垂直码放，这样不但方便拿取，空间利用率高，而且呢，每次打开抽屉的话都是整整齐齐，让人看起来赏心悦目。而且你也知道还剩着什么食物，不会找不到。没有这种分隔篮的朋友，可以用普通的小号篮子代替，或者是纸盒代替。我家喜欢买各类冰冻蔬菜，因为它们都已经完全处理好了，直接下锅就可以了。我习惯把大包装的冰冻蔬菜拆分为小份，每一份的冰冻蔬菜因为它的形状是可变的，所以在我们的冰冻室里面就可以监控插菜。来，我们在这边插一个，和它并排再来插第二个，这边还可以插第三个。大家都喜欢把各种酱料放在冰箱的门上，但是有的酱料开封以后是无需冷藏的，放在这里无疑占用了宝贵的冰箱空间。这里面就包括了鱼露、甜辣酱，还有墨西哥辣酱。需要冷藏保存的酱料有沙拉酱、美乃滋、Worcester sauce 等等。所以请大家在保存酱料的时候查看好包装上的说明，再来保存。想看到更多的冰箱收纳，请点击视频上方的链接。请大家点赞和订阅，我们下支视频里面见，祝你有个好心情。